呢。Hello， 我是阿丹。前阵子呢，我们去爬了合欢西峰，所以这支影片主要是以一天的登山装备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登山穿搭，以我们的背包里面装了些什么。如果你跟我们一样是登山新手，也正在找登山装备的话，这支影片推荐你们继续看下去哦。那身体穿着，我相信大家都知道要用三层次的穿法。像我自己会先穿一个运动内衣在里面，然后再穿一个像这种排汗透气的凉感衣。那我自己呢，最近很喜欢这件哥伦比亚的凉感衣，它这件在太阳底下呢，穿起来真的是有比较透气，而且很凉。哥伦比亚的这种 T 恤啊，它有做这种排汗透气凉感的材质，所以啊，你在外面穿这件 T 恤。你摸起来，它表皮是凉凉的，那穿起来呢就不会很闷很热那种感觉。那外套我们也是选择这种可以挡雨又透气良好的外套，那这是第三层。那中层呢就是穿这种绒棉的外套，那视天气而定，如果没有很冷的话，就可以把它放在背包的最底层当做备用。因为山上的天气变化很大，而且早晚温差比较大，这种外套比较保暖，而且可以预防体温的流失，所以还是带着比较好。我自己呢会戴这个围脖，因为这样子脖子啊比较不会晒到，而且流汗的时候可以擦汗，或者是绑在手上也是可以擦汗的。那我自己啊喜欢穿的是这种薄的羽绒外套，它除了有保暖的功能之外呢，没有要穿的时候收起来也比较小，但是它唯一的缺点呢就是它不能淋雨。我上次就是穿这件去加罗湖淋雨了，结果整个干不了，最后就是整个超冷的，它一整个晚上它都没有办法干，所以要注意，如果说穿这种外套的话，是千万不能让它淋到雨。下半身的话，我们会穿这种 leggings， 因为在登山的过程中会有很多芒草或树枝的路段，如果穿 leggings 就可以避免被树枝刮伤哦。那如果下雨的话，还可以加一件雨裤。那下半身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可以带这个护膝跟护踝。因为在爬山的过程中呢，脚是会吃到非常多的力气的，如果说半路中不舒服或者是受伤的话，那就不好了，所以建议护膝跟护踝还是戴着。帽子的话，一般我们会戴简单的鸭舌帽或者是像这种宽扁帽，不过在山上的时候紫外线比较强，所以还是戴这种宽扁帽比较好。这个有做网子透气的设计，它这边还有一个可以拉出来挡晒到脖子的阳光，不然像阿丹这次戴鸭舌帽的话，他的脖子都被晒伤了，晒到脱皮。鞋子的话呢，我们也是选择哥伦比亚的鞋子，因为我们自己试过几间的登山鞋，感觉都蛮硬而且蛮重的。那穿到他们家的鞋子，真的是有感觉比较软，而且比较轻，比较好走。而且他们的鞋子也有做防水的技术，它除了在雨天可以当雨鞋之外啊，在爬山的时候很常会碰到烂泥巴的地。下山的时候要清洗也很好清洗哦。像我们这次去合欢山啊，也是有那种烂泥巴的地，那我们下山之后就是直接用水清洗表面，就很好清洗干净了。除了这些东西以外呢，就是一些小东西，像这种麻布手套啊，还有如果是要过夜的话呢，保暖用的帽子跟袜子，还有保暖手套是非常重要的哦。袜子最好是要挑选超过鞋子高度的长袜，不管是穿登山鞋或者是雨鞋，搭配长袜都是比较好的哦。对啊，不然在行进中啊，脚很有可能被这个地方给磨伤，被磨伤的时候就很痛，就很不好走了。这是我们登合欢西峰背这个30公升的背包，因为是一天来回的行程，所以就不需要什么重装。那接下来我们就打开我们的背包，看看里面有什么吧。首先呢是水，我们用的是这种1.5公升的水袋。它这个放在背包里面就有一个吸管拉出来直接喝水了，那它因为是最重的东西，所以要放在背包最靠近背的这个位置。那在装水的时候建议可以放一些书跑在里面，它可以预防你在登山的时候呢比较不会那么容易的抽筋。可是用这个水袋有两个缺点，
一个是水袋破掉的话就糟糕了，那另外一个是因为水袋放的水在背包里面，所以可能会不小心把水喝完都不知道，所以我们另外再带了一个水壶，以防把水喝完的时候还有这个水壶的水可以喝。那背包的最下层就是放这种中层的外套，还有雨衣雨裤。那如果是要过夜的话，隔天要穿的衣服或者是过夜要穿的衣服也都是放在最下层哦。接下来要放在衣服上面的东西啊，就是这些备用的护膝啊、护踝，还有麻布手套。再来最上面才是放你的午餐跟行动粮。午餐如果说不想带炉具跟餐具的话呢，我们都是带一个饭团。那行动粮的话，我们会带像这种坚果啊、香蕉啊、能量棒啊，或者是那种能量果冻跟巧克力，或者是带有盐分的牛奶糖。那我们呢，因为在爬的路上不时会需要吃东西，所以我们会把行动粮放在上盖的拉链里面，这样要拿东西吃的时候就会很方便。除了刚才讲到那些东西之外呢，还有很多小东西是不能漏掉的哦，像是行动电源啊、小医药包、身份证、哨子。那行动地图的话呢，我们是会用这个 app， 它里面呢有记录着之前登山者的登山轨迹。如果说我们爬山爬到一半路线不清楚的话，看这个 app 还蛮方便的。那最后最重要的就是这个登山杖，爬山的时候有这个登山杖真的是会让身体轻松不少。那如果在行走间没有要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放在背包的侧边收起来。那我自己是建议如果说要去爬高山的话，两只登山杖是必备的。好了，准备完成。那如果要看我们登合欢西峰的全程影片的话，可以点上面这个连结哦。拜拜。